谢谢。走啊！哎哎，你什么时候换车了？我那车没充电，是老秦的车。百分之五十四，了。送我一程，去停车场。你自己的车呢？那个点，四个轮子能有地铁快吗？我坐地铁来的。 哦，你叫个车吧。这个点不好叫车、啊，我不想等半天。那边有共享单车啊。竞争对手多，我们得下 APP。哪那么多事儿啊？主要是我没载过人，你敢坐，我我还不敢骑呢。人总要有第一次嘛。我不怕，走吧。 我下了，不下，给你拿头盔。嗯嗯 都不错，赛车手级别的好吧？<laughs> 像你这样的金融精英，让女生骑车带你回家，你不怕被人笑话？你可闭嘴吧！上次你喝多了，可没少折腾我啊！报复心也忒强。 表扬你、啊！你不是赛车手级别吗？我故意的。 骑车技术不错啊！下不为例，不跟我告个别就走了。再见。慢点啊！ 你俯视了，很合适，不错，尤其是修子。啊，对了，你对你以前的老板也这么细心吗、啊？你俯视了，很合适，不错，尤其是修子。 啊，对了，你对你以前的老板也这么信心吗？我以前没有老板，那我很荣幸成为第一个让你学会拍马屁的老板。谢谢您让我有了拍马屁的机会，晚安。